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粉丝说程毅指甲天生粉嫩，怒骂网友年老色衰，称富山海没有黑点。程毅可能做梦也没想到，凭着莲花楼圈粉无数的他，居然在富山海上跌了跟头，成了全网群嘲的对象。第25期娱乐热点剧评社。富山海没开播之前，除了程毅粉丝，还有不少路人也是充满期待的。富山海一开播，除了粉丝，所有路人几乎都在吐槽。剧被骂粗制滥造，导演被很多明星发文咏拒，而作为男主角的程毅，更是受到了全方位的吐槽。从颜值到仪态，从台词到妆容、服装，都被嘲了个底朝天。首先是服装，由于男主在前几集中的衣服颜色都粉色、绿色、紫色这种比较鲜艳又粉嫩的颜色，让很多观众觉得男主在装嫩。还有人拿出陈建斌的名人名言老嘲讽程毅，粉色鲜嫩，你如今几岁了？35岁的程毅被人这么提问，只能说尴尬满满了。这还没完，还有人更加毒舌，居然给男主角开了个游戏玩法。这个游戏就是紧着脸变雌雄和没字幕考听力。有人把程毅在剧中的截图拿出来，盖住眼睛，让大家猜性别。还有人对着富山海录屏，让大家不看字幕答出程毅说的台词内容。老实说，这个截图不看脸的话，还真不好分辨男女。至于台词，也确实存在网友们吐槽的吐字不清的问题，但角色服装的问题全算到程毅头上，他好像也有点冤，毕竟角色穿什么服装又不是程毅自己决定的。而且程毅粉丝也解释了，剧情设定就是男主角从小被父母当女儿养，所以着装和打扮才比较粉嫩。后面家破人亡之后，男主穿上黑色服装就顺眼多了。不过网友们对于这个解释并不满意，因为除了服装粉嫩之外，更加粉嫩的是程毅在剧中的指甲。有人质疑，为什么一个武侠剧的男主会涂粉色指甲油？就算剧情需要穿粉色衣服，也没必要给男主涂粉色指甲吧？毕竟这是武侠剧，观众想看的是大侠而不是大姨啊。对于网友的质疑，程毅粉丝气炸了。众多粉丝发文怒斥网友尬黑，表示程毅的指甲没有涂指甲油，而是天生指甲就粉嫩嫩的。粉丝说因为他是特别健康的人，气血足，指甲自然就粉。程毅超话粉丝大咖发文怒骂网友是恶臭的群体，素质不堪，认为吐槽网友是在不择手段无脑黑，尬黑和恶意重伤到极致。同时嘲讽别的明星剧播首日只有程毅的一半。还有粉丝认为那些吐槽的网友根本没看富山海就直接黑，告诉网友程毅指甲本身就是粉嫩嫩的。每一位粉丝都说程毅指甲本来就是粉色的，这是健康的表现。还有粉丝直接嘲讽网友，怎么你年老色衰还不让别人健健康康了？是找不到能黑的点了吗？然而不管粉丝如何自嗨，富山海的口碑还是一路下滑。程毅的台词功底早就被人吐槽过，在富山海中和其他演员的差距更是明显。打戏也因为仪态不佳和身姿不够挺拔，显得差几分意思。但粉丝表示，不是黢黑就叫质感，就喜欢看着亮堂的滤镜。随便截图都是中式美学，还有这是武侠片，打戏就是过瘾，剧情就是紧凑好看。看来眼里能出西施的，除了情人，还有粉丝啊！希望35岁的程毅能够好好善待这些如此为他出头的粉丝，因为这些粉丝对他的爱，可能比他的家人还要纯粹。程毅粉嫩指甲风波，从莲花楼口碑到富山海群嘲，粉丝与路人的拉锯战。程毅或许没有想到，自己从莲花楼一夜翻红，被全网赞誉宝藏演员，
到《富山海》播出后却跌落口碑，被群嘲到体无完肤，仅仅只隔了1年的时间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这一次网友们调侃的重点，居然是她的粉嫩指甲。而随着粉丝与路人的争执越来越烈，这场围绕着演员个人气质与作品质量的口水战，也逐渐演变成了一场粉丝爱与路人嫌的社会现象。莲花楼后的高光时刻，在莲花楼之前，程毅并不是一线顶流。虽然他早早进入演艺圈，也演过《青云志》《长安诺》等剧，但始终未能真正进入大众认知。直到《莲花楼》播出，凭借精良的制作、紧凑的剧情以及程毅饰演的李香怡李莲花一角的克制表演，他才真正站上了爆红的舞台。莲花楼现象让程毅一跃成为古装武侠赛道的热门演员。许多观众觉得他清冷、坚韧的气质与角色高度契合，他的演技也被认为细腻克制，台词咬字虽然不够圆润，但在剧中整体氛围下并不算大问题。这种爆红的效应让粉丝群体在短时间内急速扩张，程毅的超话数据飙升，商务代言、综艺邀约纷至沓来，甚至有粉丝喊出程毅是最后一个武侠男主的高调口号。富山海开播，从期待到吐槽。然而，所有的期待都在富山海开播后化为泡影。首先是服化道的翻车。开篇程毅所穿的粉色、绿色、紫色等服饰被网友调侃过于粉嫩，与他35岁的年纪和观众心目中的侠客气质格格不入。网友直言，看得出来剧组是想强调人物从小被当女儿养的设定，但这种鲜嫩的颜色配上程毅本人，有点尴尬。还有人搬出陈建斌的经典调侃：“粉色鲜嫩，你如今几岁了？”这句话一经传播，程毅的形象瞬间被定格在装嫩的调侃中。其次是台词问题，莲花楼17尚能被剧情氛围掩盖的台词短板，在富山海中被放大。有人甚至发起了遮脸变词熊和无字幕考听力的小游戏，用程毅的剧照和台词来测试网友，结果一度引发全网玩梗：不看脸分不清男女，不看字幕听不懂台词。打戏部分也未能挽回口碑。虽然剧组在滤镜、武打场面上追求亮堂和流畅，但观众普遍认为程毅的身姿不够挺拔，气势不足，少了几分大侠的豪迈。粉嫩指甲成争议焦点。真正把争议推向高潮的是程毅在剧中出现的粉嫩指甲。不少观众在观看剧及时发现，程毅的手指甲呈现出粉色的光泽，乍看之下像是涂了指甲油。对于一个武侠剧的男主角而言，这样的细节显得格格不入，于是网友纷纷质疑，为什么要给男主角上粉色指甲油？这是武侠剧还是时尚剧？面对质疑，程毅粉丝们迅速反击，他们统一口径，强调程毅并没有涂指甲油，而是因为他身体健康，气血充足，指甲天生粉嫩。更有粉丝晒出日常照片，证明他不管出席活动还是私下合照，指甲一直是这种粉嫩的状态。粉丝的解释并未平息争议，反而点燃了更大的火药桶。有网友调侃，粉丝这是把健康学都搬出来了，下一步是不是要说程毅是粉嫩侠客？粉丝与路人的隔空大战。随着舆论发酵，粉丝与网友的骂战彻底升级。程毅超话的大粉直接开麦，怒斥网友是恶臭群体，称他们不择手段黑演员，甚至嘲讽别家顶流首日热度只有程毅的一半，怎么不酸？还有粉丝直接讥讽网友年老色衰，表示程毅的粉嫩指甲是健康表现，不是所有人都能拥有，你们身体虚弱，指甲发暗，就不要嫉妒别人气血足。然而这种说法却进一步激怒了路人。许多观众觉得粉丝的攻击方式毫无底线，本来只是讨论剧集质量和演员形象，结果却被上升到人身攻击。
看剧是看作品，不是看粉丝的战斗力。有网友直言，程毅的最大黑点不是剧集，而是他的粉丝。于是，舆论场逐渐演变成了粉丝自嗨圈与全网群嘲的对峙。粉丝眼中的富山海是中式美学打戏过瘾，路人眼中的富山海却是粗制滥造装嫩失败。这种巨大落差，正是如今娱乐圈粉丝文化的缩影。作品之外，演员与粉丝的双重困境。其实，冷静下来分析，程毅在富山海遭遇的群嘲，并非完全是他个人的责任。首先，服化道和导演的把控确实存在问题，过于鲜艳的配色和不合时宜的造型，很容易成为笑柄。而演员作为执行者，难以对整体视觉风格提出决定性意见。其次，演员的短板在于台词功底和仪态。35岁的程毅虽然外形仍旧清秀，但一旦台词不清晰，身姿不挺拔，这种年龄与角色的反差就会被放大。他缺乏一部能够真正证明自己演技厚度的硬核之作，这让他的口碑显得脆弱。最后，粉丝的极端护主也让他陷入更尴尬的局面。观众吐槽的是剧集和角色，但粉丝却把矛头指向网友的外貌与年龄。这种转移矛盾的方式，不仅没有保护偶像，反而让更多路人对程毅本人产生反感。明星与粉丝的爱与绑架。在娱乐圈，明星与粉丝之间的关系往往微妙。粉丝的支持让演员拥有更多资源与曝光，但过度的护航和盲目的吹捧，也会让演员失去面对真实批评的机会。对于程毅而言，莲花楼让他尝到了爆红的甜头，但富山海的群嘲也提醒他，演员最终要靠作品说话，而不是靠滤镜，靠粉丝护航。粉丝的爱或许真诚而纯粹，但如果这种爱变成了绑架，要求全世界都必须接受他们眼中的偶像完美无缺，那最终只会把演员推向更孤立的境地。希望与警醒。35岁的程毅站在了一个转折点上，莲花楼让他赢得掌声，富山海却让他遭遇质疑。这种反差，既是他演艺道路上的挑战，也是他成长的契机。希望程毅能够冷静面对外界的评价，扎实提升台词功底和表演厚度，真正拿出能够让路人心服口服的作品。至于那些奋力为他护航的粉丝，他们的爱当然值得珍惜，但更需要的是引导，让粉丝明白，演员真正需要的不是为他粉饰太平，而是督促他不断进步。